变成一个单单的赭石，把这树呢生生扫一扫。干笔，干笔扫一扫啊，这是初冬或者是初雪，树上呢还有一些叶子，但是等一下还点一点叶子，啊，还是这个赭石。把船勾一下。哎，这是这个窗栏都割一下。好，然后这个赭石加一点点墨，加淡墨，把这个墨一下，墙。干笔。这样擦，再加一点点墨，抹一下。抹一下，打一下。好，沾点水，调一调，这样就淡一点的粉末，加一下，这水比较多一点的，水比较多一点的，加一加。
再调浓一点的酒是加墨，这个窗格画一下。墙，再加点墨，房子就画好了，下面就是染这边用画漆。蘸水、花青，加一点点墨，加淡墨，还有水，小心这个反船要给它流出来。这个上岸的石头给它流出来。笔蘸水，淡，调淡一点，笔蘸水，调淡一点，再把它染一下。再蘸水，再染一下。好了，这是水。就讲完了，然后这里是天，你蘸水，调花青，加淡墨，横笔。房子留出来，这都是粉笔，不能用素笔。这边画到这个素的时候，这样，留出来就可以。啊，有点白，非白不用管它。好，画到下面的时候，这个可以，这里，然后这里的时候是往下这样画，点。点。
这个疏肝白药流出来。点，一直点在这里，把这个船的篷和船的边给它撑出来。声音，好，下面就等它干。干了以后，撒一点白粉，表示血。这个墨稿就基本画，色稿墨稿都画完了。然后这个是，白颜色，用一支干净的笔，调白颜色。也是不要太多水，太多水它是太淡了。然后把这个笔竖起来，撒一下。停一下，手举起来，停一下，用劲。不能这样甩，要这样竖的往下。好，这个出血，淡淡的血就出来了，然后刷上浓的白颜色，把它不够的地方加一加，太少的地方笔停一下。这个是初冬，水乡的初冬下的小雪。然后把这个天空也撒一撒。好，然后把这个棚淡淡的白稍稍填一下，舌头点一下，把前面的坡稍稍染一下，因为染的这个花线会印上去，颜色显得很灰灰的。白稍稍上面点一下就可以。
水乡初雪，这幅画就画完了。